情不知所起，一往而深，青石立娘芒柳生，并及泥莲，至手化形容，传于始而后死。青石太平出月缺上，轻轻地掀开面具，便是一张让人终生无法忘怀的明媚的脸，请示张爱玲出会胡兰成，只一句话就让他在他面前甘愿低到尘埃里去，凄楚烦恼地爱上他，从此义无反顾，沧海桑田。请示长情话别时凄楚的表情，是西窗共剪时痴迷的眼神，是长廊小道间的童稚天真，是花前月下的海誓山盟。毫无来由的想起金月莲和林徽因，他爱他，可他早已名花有主，命运面前他为他的幸福选择了远望，从此他与他为邻，他走到哪他搬到哪，他把他的幸福系在他的身上，他只要看见他平安他就心安，看见他好他就快乐。51岁他去世了，他却依旧不改初衷，一颗心跟了他一起入土为安。很多年后的一天，他突然招呼朋友吃饭，席间说今天是徽因的生日，举座皆惊，有些老朋友望着这位终身不娶的老先生偷偷地掉了眼泪，每次读到此我都会禁不住泪流满面。他终身未娶，心甘情愿地爱了他一生，他的爱如一场雪冰清玉洁，爱他只要他幸福。想起一句话，亲爱的只要你幸福我也就幸福了，与他莫不如此。他早已作古，对一切都不再感知在心，他对他仍一往情深，他依然活在他心里。人生自是有情痴，此情无关生于此。我想林徽因若在天有灵，定当感慨谢之矣，情不知所起，一往而深，说不清楚道不明白，就这样喜欢你了，就这样痴迷你了，是三生石上早已结缘，是前世相欠今生纠结。你我虽是初相识，恍惚自觉故人来，于是你的眉你的眼你的颦你的眼，一举手一投足，甚至一声叹息透露出的一丝厌倦，都是如此的熟悉和亲切，令人着迷，感觉格外新鲜。于是就这样毫无理由的沉迷其中，心甘情愿缠绵，用屠龙宝刀砍也砍不断的缠绵。当你不见，就这样在原地苦苦等候你的出现，一个人等呀等，等到星辰交替，等到泪眼欲穿，明知道等待终究只是期盼一场突然的许愿，明知等来的只是我阵阵心醉的声音，等来的只是寸寸柔肠盈盈粉泪，脑海里却无法抹去你的一笑一颦，无法抹去你英俊的脸庞，无法抹去你伟岸的身影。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